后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款那个网红3号，然后我是那个秘密平台的李娜主播，那我的 ID 是146138888，然后我开播的时间都是晚上大概11点到11点半左右。然后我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就是这台网红3号，然后我今天使用的麦克风是 UP770，那我现在就是为大家示范唱一首歌。叫做刚好遇见你，然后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它的那个音效好了，就是它有一些蛮基本的鼓掌、乌鸦，然后笑声，就蛮常用到的，然后还有一些。我最热辣的爱你，然后还有打耳光。这个是可以连按，然后还有么么哒，就是听。好，那我现在要开始就是唱一首歌。有听到音乐吗？像是重来，重唱。这样可以吼。你们有听到音乐吗 ？Hello 大家，我要看一下歌词。因为我刚好你留下足迹才美丽，风吹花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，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10年的期许。如果再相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。我们哭了，我们笑着，我们抬头望天空，星星还亮着几颗。我们唱着时间的歌，才懂得相互拥抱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因为我遇见你，留下足迹才美丽，风吹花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，因为我遇见你，留下10年的期许。如果再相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。留下足迹才美丽，风吹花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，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10年的期许。如果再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，因为我刚好遇见你，留下足迹才美丽，风吹花落泪如雨，因为不想分离，因为刚好遇见你，留下10年的期许。如果再相遇，我想我会记得你。好啦，这是闪避功能。闪避功能就是你在讲话的时候，然后你的那个音乐会先暂停。Hello。爱在心内，爱甲心惊才知疼。
心要随的心来换，变成需要讲条件。缘分啊，为何无留名？敢是缘路牵错线？阮世间情路坎坷，叫怎样行？轻轻梦。心肝，紧紧摸着我心肝，我分我拼，你若是命。声声叹爱在心内，爱甲心惊才知听。心要随着心来换，变成需要讲条件。缘分啊，为何无留名？敢是缘牵错线？阮世间情路坎坷，叫阮怎样行？轻轻摸着我心肝，轻摸着我心肝，我分我拼，你若是命。为何无留名？敢是缘路牵错线？阮世间情路坎坷，叫阮怎样行？轻轻摸着我心肝，轻轻摸着我心肝，我分我拼，你若是命。